下六秒钟，地板球给博智，坦克要撞进去了，哇哎呦，小心小心，哎呦，不但是撞到旁边的工作人员，而且把看板也给撞飞了，啊，希望工作人员没事啊。旁边这位女生被王博智直接撞到，很痛，哇，这个吨位是非常的大。哎呦，哇，直接坐在他身上。对，哦，后面那位，嗯，应该是小编吧，拿着手机在录影。确实是小编，嗯，确实坐在场边的这些工作人员真的蛮辛苦的。两位男生没事，后面这位女生，哎呀，还在痛，哦，要命要命，希望她没事。嗯，不是两发都进。